空中作战带把大刀，堕天使高达演化之路，翱翔于天际的速度之刃，机动战士高达00设定解说。机体型号 GN007， 堕天使高达是天人组织继主天使高达之后，于 AD2312年投入使用的一款新型机动战士高达。该型机体基本延续了主天使高达的特点，通过高机动和速度上的性能优势，去发挥战场突袭和支援作用。因此，当天人组织的4架高达组成编队作战时，堕天使高达就会处于队伍前锋这样一个位置，以便自身随时对敌方发起突袭攻击，从而达到扰乱敌方阵型的目的。而为了让堕天使高达在突袭时发挥出更加强大的战斗力，天人组织给堕天使高达所配备的武器，对比起主天使高达的配置要丰富了不少。首先是堕天使高达的手持武器，是基于主天使高达手持的 GN 光束冲锋枪发展而来，所以在结构上也是继续沿用了双枪管的设计，并且在射速方面同样很高，非常适合在发起冲锋时，通过高密度的输出来实现对敌火力压制。如果有必要，还可携带2把 GN 双管光束步枪，由此来进一步提升堕天使高达的攻击火力。值得一提的是，这一根枪管还能进行弯折，这样在堕天使高达在转变成 MA 形态后，就能变换枪口朝向，以便对地发起攻击。而且除了手持武器之外，在堕天使高达的手臂里还内置了 GN 光束冲锋枪，只要展开露出后就能立即对敌攻击，其在威力和射速上的性能表现均与主天使高达手持的光束冲锋枪一样，能在没有携带手持武器时来作为主要攻击手段使用。接着在腰部裙甲位置还携带了2把 GN 光束剑，当要对敌展开接近战时， GN 光束剑就会从这个位置横向弹出，以便堕天使高达迅速握起 GN 光束剑后对敌挥砍攻击。而在防御上，堕天使高达的装备也有所变化，改成了 GN 光束盾去防御敌方的攻击。当 GN 光束盾启动了以后，就会在肩膀左右2个部件上形成圆形的 GN 粒子盾牌，其防御效果跟实体盾牌一样，足够用来防御当前主流武器的攻击，并且为了避免肩部的 GN 光束盾影响到手臂的活动，对肩部关节做了专门的设计，使其保持稳定，不会随着手臂的挥动跟着摆动。包括脚部结构也是进行了专门的设计，为了便于机体更稳地站在地面，脚底这个部件在展开后就能固定在地面，由此让机体更好地去适应地形，展开战斗。同时还对头部也进行了优化，在眼睛两侧位置增加了控制 GN 粒子流向的天线，不再像主天使高达那样安装在颈部位置，相应的也对机体驾驶舱进行了重大改进，使得驾驶员在视野等态势感知方面得到了巨大提升。加上太阳炉的安装位置挪到了机体的后腰，避免了主天使高达因太阳炉结构部件占据机身空间，从而导致驾驶舱被挤压显得比较狭小的情况。而在机体腰部两侧位置还设置有 GN 推进器，跟主天使高达相比，堕天使高达将 GN 推进器和太阳炉在结构上进行了分离，以此有利于堕天使高达提升战斗中的机动性能。而且在经过这样的结构设计调整改进了以后，也有利于提升堕天使高达转成 MA 形态后的机动性能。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堕天使高达在转变成 MA 形态之后，要比主天使高达更加接近飞机的形态。而且为了将堕天使高达在高空高速方面的性能发挥到极致，在机翼部分采用了双三角的结构设计，并且与机身一起在整体上成为锐角三角形的形态，这就非常有利于在大气层中进入到高速状态。当堕天使高达在对敌发起突袭攻击时，就像是一把刺向心脏的尖刀，强而有力。而为了更好地利用这一突袭所带来的性能优势，堕天使高达将肩膀两个部件组合成了一个强大的武器，其在展开后就会变成个巨大的爪钳。同时原先输出 GN 光束形成盾牌这个地方，就会改输出形成 GN 光束刃来提升对目标的破坏力。这样在高速机动的加持下，堕天使高达在抓住目标了以后，一瞬间就能将目标击破。而除了这个巨大爪钳之外，在机手位置还设置了 GN 火神炮，用来加强堕天使高达在近距离范围内的空战能力。但由于受自身变形结构的影响，使得 GN 火神炮只能在 MA 形态下使用。到此可以看出，基于以上战斗能力，堕天使高达相比于主天使高达，在战斗性能方面确实得到了大幅度提高，因而在滑带上就将堕天使高达划为了 3.5 代。不过这些还不是堕天使高达全部的战斗能力，天人组织还开发了另一架机动战士，用来跟堕天使高达协同作战，来进一步提升作战能力。而这架机动战士便是型号为 GNR101A 的 GN 工兵战机。
该型机动战士是基于月亮女神高达改进而来，所以在外观上能看出不少原来月亮女神高达的特征，但 GN 工兵战机没有继承月亮女神高达的作战模式和定位，所以在 GN 工兵战机上还存在着差异化比较大的地方。比如 GN 工兵战机的头部就发生了比较大的变化，新增了面罩后看上去就像是戴了个头盔，还有就是额头位置的 V 型天线也进行了变动，换成了一块大型天线安装在了后脑勺的位置。而在武装方面， GN 工兵战机使用的主武器是2把手持的 GN 光束步枪，来用于攻击在中近距离范围内的各种目标。虽然在射速上比不上堕天使高达的 GN 光束冲锋枪，但2把武器一起射击的火力密度仍足够给予敌方火力压制，而且所输出的威力很强，只要一发命中就能击破敌方机动战士。而除了这2把 GN 光束步枪之外， GN 工兵战机还在这个位置装备了16发导弹发射装置，来用于加强对敌大范围的火力打击能力，一次齐发可对敌多个目标造成重大打击。而这个打击能力在主天使高达上就有应用，所以 GN 工兵战机对于堕天使高达来说，在战斗能力上是个非常重要的补充。如果 GN 工兵战机近距离与敌方机动战士遭遇，自身还配备有2把 GN 光束剑用于近战，由于自身的动力输出足够强劲，在与敌方机动战士进行对抗时，并不会因机体体型较小而陷入劣势，其战斗性能水平完全与当前现役的 MS 处于同一水平。而且除了 MS 形态之下的这些变化之外， GN 工兵战机还能转换成 MA 形态作战。可以看到 GN 工兵战机在转变成 MA 形态之后，其整体外观也是变成了作战飞机的模样，并且在驾驶舱两侧位置配备了 GN 火神炮，跟堕天使高达一样，用来加强 GN 工兵战机的空战能力。虽然在动力上 GN 工兵战机使用的是 GN 电容器，但自身和堕天使高达都安装有合体系统，通过该系统就能够避免动力上的不足。而当 GN 工兵战机在与堕天使高达组合了以后，其形态也就成为了工兵型堕天使高达。在这个组合后的形态之下， GN 工兵战机就连接到了堕天使高达的太阳炉，由此获得 GN 粒子供应，来使可持续作战能力得到提升。这样只要在进入到战斗区域之前， GN 工兵战机就能以组合形态来避免掉航行时对 GN 粒子的消耗，而且组合后的形态在机动速度方面也得到了加强，可以在进入战场后，为了第一时间抓住战机，直接利用组合形态的机动速度优势来对敌发起突袭攻击。如果战场情况发生了变化，也可以在进入战斗区域后分开成2架机体，然后以相互配合的方式与敌方展开战斗。其在应对各种作战情况的表现可谓是十分的灵活。而且基于这一方式，堕天使高达还数次与托勒密2号进行联动，来使托勒密2号也跟着一起进入 Trans-M 状态。而值得注意的是，要想将这合体系统的作战效能发挥到最大，除了堕天使高达和 GN 工兵战机在性能上形成互补之外，还需要2名驾驶员具备较高的默契程度，这才能让2架机体都达到理想的战斗状态。所以阿雷路亚在被成功解救之后的一段时间以内，都是驾驶堕天使高达独自作为前锋与敌方展开战斗。不过天人组织此时所面对的对手是已经掌握 V 的主导权的准变革者集团，其率领的 LOS 武装力量所装备的机动战士都已经广泛应用了天人组织的技术，这让阿雷路亚驾驶的堕天使高达在多场战斗中，非但没有在性能上占据多少优势，反而是因为敌我数量差距过大，陷入到比较艰难的境地。直到阿雷路亚在一场战斗中成功唤醒了超兵索马皮里斯另一个人格之后，这才创造了索马皮里斯转移至天人组织阵营，来驾驶 GN 工兵战机与堕天使高达一同战斗的机会。不过随着准变革者集团投入了性能更加强大的新型机，使得堕天使高达即使有 GN 工兵战机的战力加持，在与准变革者集团正面对抗时也达到了瓶颈的状态，甚至一度在战斗中险些被大型 MA 统御式击毁。所以在与准变革者集团的决战开始之前，堕天使高达针对攻击能力进行了加强，而这款经过加强之后的机型，便是型号为 GN007 GNHWM 的重武装型堕天使高达。其手持的武器从原来的 GN 双管光束步枪换成了威力更大的 GN 加农炮。虽然该武器在打击大型战舰和 MS 方面均有极佳的效果，但是在射速和命中率方面的表现则就不如原来的武器。为此，在这把武器的两侧还设置了 GN 火神炮，以弥补在命中率和射速上的不足。同时还在机体的后背位置新增了2组 GN 导弹发射装置，
可像 GN 工兵战机一样对敌发起饱和打击，无论是 MS 还是 MA 形态，都能在短时间内完成导弹齐射，以此对敌进行大范围的火力打击。由此可以说，重武装型堕天使高达其实就是堕天使高达的完整形态，已经无需 GN 工兵战机的作战能力加持，就能满足多种类型作战任务的需要。当然，跟 GN 工兵战机合体作战，仍然是进一步提升战斗力的重要方式。毕竟天人组织拥有的机动战士数量十分稀少，所以 GN 工兵战机对天人组织来说是不可或缺的新力量。也正是有了 GN 工兵战机的战力加持，这才在与准变革者集团的决战中，让堕天使高达战斗了最后。只是他们面对的对手数量实在过于庞大，结果在战斗的途中因体力不支难以持续，导致被对方的加格抓住机会突防成功，进而被对方连续攻击得手，造成了重大危机。但好在这一关键时刻刹那觉醒，成为了纯种变革者，散发的 GN 粒子让阿雷路亚重新燃起了战斗意志。就这样，在驾驶堕天使高达对敌连续高密度的输出后，这才扭转了战斗形势，从而化解了危机。紧接着，在这之后没多久，堕天使高达卸下了重武装型的装备，与准变革者希林凯尔驾驶的加莱佐展开了战斗。由于此时威达已经被天人组织重新夺回，使得准变革者希林凯尔面对阿雷路亚时，也就不再拥有任何优势来压制对方。于是所驾驶的加莱佐很快就遭到了对方的沉重打击，紧接着就被堕天使高达使用巨大爪钳家暴而阵亡。从这场战斗看起来，可以说准变革者希林凯尔完全就不是阿雷路亚的对手。紧接着阿雷路亚再接再厉，转向准变革者利冯兹发起了攻击，然而很遗憾反被对方击破，就此退出了这场战斗。不过这并不会改变准变革者利冯兹失败的命运，最终他还是被刹那所击败，让这场决战得以到此结束。而当时间进入到 AD2314年时，堕天使高达又进行了一次调整改进，而改进之后的机型便是型号为 GN007AL 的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从外观看过去，该型机体与重武装型堕天使高达比较接近，而实际上这一型机体则正是重武装型堕天使高达的早期设计方案，所负责设计的人员便是伊恩瓦斯提的弟子雪林海德。当时他在完成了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的设计以后，恰巧被受邀前来参观的劳勃史贝西看到了他的设计。由于他对机动战士的开发有了一定程度的研究，结果一时兴起就改掉了雪林海德的设计，而他改掉之后的方案便是与准变革者集团决战的重武装型堕天使高达。尽管雪林海德并不满意他改掉的方案，但是他的设计确实解决了机体合体的问题，包括对驾驶员阿雷路亚也更加有利于发挥。于是当时在经过模拟数据验证之后，就决定选择使用了劳勃史贝西修改后的方案。直到天人组织与准变革者集团的决战结束了以后，雪林海德便趁着修复重武装型堕天使高达的机会，按照最初的设计方案，将其改进成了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虽然新增的武装影响到了合体系统的使用，但 GN 工兵战机受损严重且一时派不上用场，所以就决定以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来执行往后的任务。而跟之前重武装型堕天使高达相比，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移除掉了后腰位置的太阳炉，改用 GN 电容器来为机体提供动力，并且相应进行了改进，使机体在没有太阳炉的情况下也能使用 Trans-M 进行作战。但这个 Trans-M 存在有性能衰减期，无法直接与有太阳炉的机体相比较。而除了动力有所改动之外，另个最大的变化便是在后背多了一把实体巨剑，该武器名为大型 GN 实体剑，其整体长度就超过了机体的高度，因而非战斗状态之下，这把武器会进行折叠收纳，如果进入到战斗状态，就会变成 MA 形态来对敌展开攻击。这个时候折叠状态的大型 GN 实体剑就会向前展开，然后凭借机动速度快的优势对目标发起攻击。除了这把大型 GN 实体剑之外，在这个位置还新增了一门 GN 光束加农炮，该炮输出的威力十分强大，大致上能与得天使高达的 GN 火箭炮相当。也就是依靠这个 GN 光束加农炮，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就能对敌发起大范围的火力打击。算上已有的 GN 导弹发射装置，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的打击能力较重武装型堕天使高达提升了不少，而剩余的武装则跟堕天使高达一样没有变化，也是 GN 光束双管步枪和 GN 光束剑等这些装备。在这里还有一点需要一提的是，这个时期的天人组织和天使组织在执行任务时都要比以往更加的隐秘，
为此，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专门做了一项改进，那就是跟托勒密2号一样，增加了顶部光学迷彩，以此避免被高空中的监视卫星发现。但是这个顶部光学迷彩需要在 MA 形态下才能运用，因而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在出击了以后，没到必要的时候都是保持 MA 形态，甚至发生战斗也是尽可能在 MA 形态下解决。当然，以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的作战性能来说，完全足够以 MA 形态去应付大多数作战情况。然而可惜的是，在这个时期发生了地外生命体 ELS 的入侵事件。虽然在一开始成功将被 ELS 侵蚀的欧罗巴号摧毁，但是没有做到彻底消灭干净，导致残骸落到了地球上。结果没多久，在世界各地就发生了一连串事件。为此，天使组织便派遣了尼奥吉克驾驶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前往事发区域展开调查。结果他在途中就遭遇到了 ELS 侵蚀的运输机。由于此时还尚未知道与 ELS 接触就会发生侵蚀同化，因而在战斗发生了以后，尼奥吉克不假思索的就使用了大型 GN 尸体舰。于是他驾驶的机体就这样与 ELS 发生了接触，结果导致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也跟着被侵蚀同化。好在尼奥吉克及时从驾驶舱中脱离，没有跟着机体一起遭殃，而保住了性命。之后在队友戴尔尔达的提议之下，启动人格连封存许久的铁人式护子营战，利用该机体上的500毫米口径多段加速炮去攻击对方。很快在连续炮击之后，炮击所产生的物理分解使 ELS 失去了活性，这才将被 ELS 侵蚀的屠龙圣剑型堕天使高达击毁，成功暂时化解掉了 ELS 所带来的巨大危机。